太阳从地平线升起，阳光照亮每个角落，为新的一天揭开序幕。船长林在涵神情专注，紧盯前方，驾驶新海盐3号已经有5年的时间，每一次出航都肩负着海洋研究的使命。透过操控台上的电子海图和雷达，确认航行的方向和位置。为了能精准定位，更配备动态定位系统 DP， 能透过推进器自动平衡海流和风力，让船只维持在定点位置。这对定点采集研究十分重要，每分每秒都要把握时间。清晨6点，陈梦仙、陈许森和学生们已经在甲板上准备开始一天的工作。台中火力发电厂5根醒目的大烟囱映入眼帘，这也代表着研究船已经来到这一趟航次最北端的测站台中无期。经过了1个晚上，我们从高雄的茄萣已经来到了台中无期，我们要来找这个长角仿对虾的下落。因为现在是夏天，其实海温已经升高了，对于怕热的长角仿对虾来说，这个环境有点不太适合。现在要做的事情就是要确认它有没有再往北迁。团队要在15米深的海底寻找剑虾的踪迹，在这里会有我们要找的长角仿对虾吗？看一下这边应该还是会有剑虾。哦，对，因为这边水温现在目前蛮高的，就表水温度现在还有30度C。所以说今天这里的水温表温30度，那30度对长角来讲，它会害怕吗？它会逃走？就不知道，要下去看一下，等它拖网上来看有没有。所以等一下就等开奖。等一下开奖哈啊！老天爷有赏饭了哈。风平浪静，让大家工作可以顺利。能不能在收网时大有斩获？答案30分钟后才能见分晓。而长时间与大海奋战，稍微喘息的空档，可得记记大伙儿的5脏庙。现在今天吃的是蚵仔米线。这些料理都是来自不到10坪大的海上厨房。大厨马义群每次出航前都会精心设计菜单，菜色绝对不重复。在船上工作有时候可以吃到好吃的东西，是会让心情蛮好的，所以我会尽量让菜色多一点变化，在预算之内可以让它多一点变化，我就让它多一点变化。这边就是说海山的东西很好吃，上来可以就是吃吃看，就是大厨有开菜单，然后你就可以去期待说，什么时候会出什么菜，看菜单在冰箱上。你会去看吗？会看，就是洗碗你看一下，洗碗边看一下菜单。但在船上做菜不容易。马义群说，第一次登上新海盐3号，根本是震撼教育。其实一开始出航的时候是吃晕船药，但是后来受不了，是硬撑着把饭做完。大概休息了1个小时之后吧，我起来，然后吃饭，吃第1口就吐了。用餐完毕，经过短暂的休息之后，大家重新回到甲板上，随着底拖网缓缓吊起，答案即将揭晓。我们就开奖了哈！这一只我抓起来，又是花花的，这是婆罗门赤对虾。哦，所以是南边的虾跑到北边来了。这个婆罗门赤对虾，它们是热带虾，它们喜欢这种地方，所以它已经从南边爬到这里来了。对，然后变成说剑虾现在可能因为温度对太高，剑虾要住在水温26度以下的环境。那婆罗门赤对虾要住在水温26度以上的海域，所以这里面我们今天抓到的，现在都还不是。属于热带虾种的婆罗门赤对虾，又叫做后壳虾，无法在低于26度的水温中生存，与长角仿对虾的习性相反。而正当我们以为剑虾可能往更北边迁移时，陈梦仙突然开心欢呼：有
哎，这家哈？中华啊，中华仿对虾的栖地刚好是在婆罗门刺对虾跟长脚仿对虾的中间这个区域，所以它也可以耐高温。但等于说我们有点接近了，是不是？哎，有点接近了，有点接近了。拿着手中的虾子如数家珍。所谓的剑虾其实有3种，除了分布在七股以北海域的长脚仿对虾，还有在七股地区的中华仿对虾和角图仿对虾。这3种虾都是俗称的剑虾。而中华仿对虾的出现，代表长脚仿对虾有可能就在附近，但它们到底去哪儿了？它北迁了以后，是不是更往北走？那我们目前能够探测的最北的就是台中外海的这个地方，所以我们的故事就是，它水平移动到比较冷的地方，还是要垂直移动到比较深的地方？我们是后续继续看下去。来到57测站25米深处，以往在这里可以找到的长脚仿对虾，这回有可能出现吗？跟刚刚那个我们在15米的这个不太一样，差不多啦，就是都是须刺比较多。今天有可能就是水温比较高，所以没有它可能这边暂时就它不出现在这边，它可能就往其他地方去移动，就是比较凉的地方去活动。一连2站都没有见到长脚仿对虾的踪影，因此陈梦仙决定往更深的海域前进。这里是我们以前没有测过的，然后是云漳隆起以北，是在风机的北岸，所以是 YCN1。那这里水深50，那我们等一下会是 YCN2、YCN3，一直往外海走。云漳隆起又称为漳陵沙脊，是由马公岛东北方沿着彰化、云林外海向西北伸展伸出的脊状地形，也是离岸风机的热门区域。在这里会有剑虾吗？即便是50米了，它还是从上到下没有变，就热昏了。说实在，还是没有26度以下，好不好？所以有可能等一下还是没有。这回捞起的不只有生物，还有海洋垃圾，而我们要找的剑虾仍然毫无所获。陈许森拿起玻璃瓶盖，开起玩笑，缓和气氛。经过12小时的马不停蹄工作后，太阳悄悄落下，天空被染成橘红色。眼前的美景让人瞬间忘了还找不到剑虾的忧心。披着晚霞，新海盐3号全速前进，往更深的海域继续寻虾任务。1、2、3、4。没有长脚，没有。报告，没有长脚。还有一站。60米，没有。已经26度，还是没有长脚。你们在招一的啊？没有长脚。该不会这个航次都没有吧？好，我们来赌。我赌 PC2会有。PC1、PC2有机会啊。我赌 PC2。好啊，只能选一个。PC1。好。即便太阳下山，海水温度降到26度，我们的主角始终神隐。天哪，竟然没有对，因为已经26度水温，然后60米水深嘛。
研究船出海的第2天，我们从最北的无期测站一直找到最西边的云漳龙起测站，长角仿对虾依旧行踪成谜。现在已经是晚上12点了，那应该就已经降温了。可是暖化的结果，现在我们现场实测的表温还有29度 C， 晚上还这么高，对，太阳大概6点半、7点下山到现在，就还是29度。对，然后它的底温在55米的地方，目前的水温，刚刚下 CTD 测的水温是26度。问题是，我们这一趟上来到现在为止，没有出现26度 C 以下的环境，因此没有抓到长角仿对虾也是理所当然了。我们现在来到了狮汤行程最北端的一个测点，那这个地方其实研究团队也是从来没有来过的地方。来到这里，主要呢是希望可以找到这个长角仿对虾，它有没有再往北迁的一个迹象。不过我们先见到的是气候变迁、全球暖化带来的冲击，因为即便是我们下探已经到了60米深的地方了，以往来说这里都是可以看得到的。不过到现在，长角仿对虾还是不见踪影。入夜之后，水下60米的温度下降到26.18度，但仍然不适合剑虾生存。根据统计，2023年全球海面温度在7月底创纪录，平均温度达到摄氏20.9648度，打破了2016年的20.95度。海水温度不断上升，海中生物该何去何从？夜幕低垂是大家喘口气休息的时候，也是赶路的时间。第3天的研究工作会碰上什么样的挑战？他们能完成任务吗？